最近呢，我们一直在跟踪云南苍山救援事件。昨天，云南大理漾濞彝族自治县人民政府通报，5月14号20时40分，先前搜寻到的7名人员已经被送至漾濞县平坡镇卫生院，经检查各项身体指标正常。昨天下午3点，最后一批失联人员已经安全下山，到达前方联合指挥部。至此，5月12号进入云南苍山洱海国家级自然保护区的13名失联人员已经全部安全下山。